凉血止血，它是在清热解毒凉血的基础上达到一个止血的效果。毛根儿，这个毛根儿的用处呀，只要是身体上出现冻血的表现，鼻子出血或者是皮下出血，或者是哪里出血，都可以用毛根儿来凉血止血。下一个类型呢是喉痒则咳，喉痒则咳这个临床上也非常常见。喉痒则咳，有的人是初期他就是喉痒则咳，有好多人呢是久咳，咳嗽了好长时间，但是他一直都是有咽痒的表现，就是喉咙深处觉得痒了，我就想把它咳嗽一下。喉痒则咳，咱们认为只要是痒都一般与风有关系，风邪入里或者是血虚生风，或者是外界的邪气入里，风邪入里，或者是呢内虚血虚导致的风。咽痒则咳，杏苏要开，然后怎么来祛风止痒呢？咱们知道在食疗粉当中有2个是风药，一个是姜苏，它是吹凉风，另外一个呢是桑苏，桑苏它是疏散风热，是吹凉风，一个吹热风，一个吹凉风，它们2个都是风药。在咱们胡姬堂祛风止痒这一功效上，咱们用姜苏和桑苏2个连用，可以大大的加强祛风止痒的功效。所以这里面只要是喉痒则咳，这就是一个基础方，姜苏加桑苏再加杏苏，3个就是针对喉痒则咳的。那么这是咱们说风邪犯肺的时候导致的喉痒则咳。那如果是血虚生风呢，咱们这个方子效果可能就不会很好。如果血虚生风，那么咱们一定还要养血活血，是不是？如果这个方子用3次效果不佳，咱们还需要加养血和活血的。胶原呢是养血的，桃红呢是活血的所以如果是血虚生风导致的喉痒则咳，咱们还需要在姜苏、桑苏、杏苏的基础上再加上胶原和桃红。这个加上胶原和桃红之后也是喉痒则咳很长时间了之后那你就一定要加上一定要加上胶原和桃红来养血活血。第7个，咳嗽出冷汗。咳嗽出冷汗是怎么产生的呢？这一现象一开始它一定是有风寒感冒，表虚风寒入里，素体它就是胃外不误这样的一个体质，然后呢受了风寒入里之后，它就会出现咳嗽，一边咳嗽一边出汗。这个汗的特点呢，你一摸上去它是冰冰凉的。这个时候咱们怎么办呢？还是咳嗽咳嗽还是杏苏。那么针对出冷汗，咱们就需要加上姜枣了。姜枣呢，它是既可以入里又可以解表。这个情况下，咱们用姜枣就是调气血和营卫，这是针对咳嗽出冷汗。如果在这个基础上你一摸他的皮肤是凉的，他的皮肤凉，这说明什么呢？进一步已经发展成阳气虚了。阳气虚，那么咱们需要温阳来补气，补气的就是怀莲。怀莲也是一个双关的一个食疗粉，也是这样的一个方子，它既可以补气，同时还有健脾。黑草呢，就是直入肾经，可以温肾，同时呢也可以入心经。第8种呢是肺阴亏损。肺阴亏损，它一定会导致干咳无痰，或者是口干。咱们想，肺这个脏腑，它的生理特点它就是一个喜润无燥，它是一个焦脏，它就喜欢它这样的一个环境是湿润的。一旦你改变了，燥邪来了的时候或者是肺阴亏损，某一种原因导致它肺内的津液不足的时候，也就是肺阴亏损了，它就一定会出现一系列的不适表现。那么首先的表现一定会有口干，肺内津液亏损的时候，它就会出现口干，然后呢干咳无痰。这个情况咱们知道它缺少津液，是不是？咱们一定要给它补津液，麦味，养胃生津，润肺生津。杏苏呢是止咳，所以针对肺阴亏损导致的咳嗽，咱们一定要润肺润肺生津，再加止咳。如果在这基础上它还喜凉饮呢，就是喜欢吃凉的，喜欢喝凉水，喜欢吃冰棍儿，就是喜欢吃凉的。这说明什么呢？这说明它还有实火，肺胃有热。
那么大凉就是泻实火的，泻肺胃火。这个时候针对它喜凉饮，咱们还需要在麦味和杏苏的基础上加上大凉，清凉泻火。那如果它出现咽痒呢，又提到了这个痒字，只要是痒，咱们就用姜苏和桑苏，它们两个一起用，加大祛风止痒的功效。出现痒，咱们就再加上姜苏和桑苏。下一个呢是与哮喘有关系了。咱们说咳嗽往往它都不是它都不是自己单独行动的，要不就是与痰相伴在一起咳嗽哮喘也是很常见的。咳嗽哮喘呢，在咱们以后呢有一个专门是讲哮喘的一个专题，这里面呢咱们先简单的讲两种哮喘，跟咳嗽有关的两种哮喘。第一种呢是无汗，也就是说呀，它初期急性发作的时候没有汗，这种情况下一边咳还一边喘，这个咱们怎么应对呢？杏苏止咳的同时它还有平喘的功效，也就是说杏苏来止咳平喘。百草呢，百草这一味它是直入肺经的，直入肺经它可以宣肺平喘，所以只要是喘，基本上咱们都需要用到百草。所以在针对无汗这种情况下平喘怎么办？杏苏加百草止咳平喘。那如果有明显的哮鸣音那也一定要化痰，就需要加上茯苓来化痰了。第二种有汗，这种汗呢是冷汗。冷汗怎么办呢？冷汗这种情况往往是虚喘。咱们知道，针对哮喘，初喘治肺，久喘呢，久喘就一定要治肾了。肺与肾这两个脏腑的关系是什么呢？肺属金，而肾呢属水，金旺则水生，它们又是一对母子关系。那咳嗽出冷汗到这个阶段，它往往都是肾虚，肾不纳气，这个导致的虚喘。这个时候呢，咱们还是要止咳它有咳嗽，止咳平喘，出冷汗一定要用姜枣，姜枣调气血营卫。而肾虚呢，用黑草，而且它出的是冷汗也说明体内的阳气不足。茯苓一旦到了治肾的这个阶段，也就是久喘这个阶段了，茯苓化痰一定要坚定不移，化痰补肾坚定不移。这是喘，说简单咱们给大家说了两种情况。那么这是一般的咳嗽，它就是时间短，咱们辨证准确，治愈可以很快。那到了久咳的阶段呢，就是他咳嗽了时间很长了久治不愈。这个时间长到什么程度呢？有的人是咳嗽了好几个月，有的人呢他甚至是长年累月的咳嗽。这个我们见过很多人了，长年累月的咳嗽一直不能治愈彻底。那在久咳上，咱们食疗方咱们有一个基础的食疗方，久咳也是咳嗽就要用杏苏，所以久咳的基础方第一位还是杏苏。咱们说了，久咳时间长，它一定会淤堵肺络，那一定要活血，久病必瘀。那临床实践当中，我们总结，在活血的时候，往往养血活血同行，效果更好。所以咱们针对久咳食疗的基础方是杏苏、椒圆和桃红，这是一个基础框架。也就是说呢，下面还有一些情况，咱们再随症来变，怎么进行，再加其他的方面，再加其他的食疗方。这里呢，咱们说一下久咳胡姬堂的久咳方案有哪些适用范围。首先，它是时间上有一个界定，一定是咳嗽超过1个月了，这咱们才能称之为是久咳。超过1个月，无论是大人还是孩子，他咳嗽超过1个月了，我们都可以按咱们下面说的久咳方案来治疗。那么具体又针对哪些疾病呢？咱们先排除一些，排除肺结核、肿瘤及其他器质性病变，这些病导致的咳嗽不在咱们久咳治疗的范围之内。咱们的治疗范围之内呢，治疗范围是什么呢？除去这几种疾病导致的咳嗽，现代医学，也就是说西医查不出病因，西药无效，一切咳嗽都在咱们接下来要讲的久咳的食疗方案当中。久咳咱们也给大家分了几大类，便于大家来理解和学习。第一类呢，久咳与痰有关的，
那么这个痰，咱们在讲一般的咳嗽啊，咱们把痰分为3个类型。第一个呢